为了纪念八年抗战历史，非华文经总会、菲律宾华侨义勇军同志会总会，还有菲律宾中山学会与菲律宾血干团总团部，在马尼拉市联合举办了纪念七七卢沟桥事变暨八一三淞沪会战八十周年大会。那么会中也邀请了前行政院院长郝柏村，就八年抗战与两岸关系做专题演讲，吸引了将近500位侨胞和台商齐聚一堂，场面盛大热闹。在马尼拉市华人区自由大厦中正堂，嘉宾们共同剪下彩带，为这场纪念七七卢沟桥事变及八一三淞沪会战八十周年大会揭开序幕。随后受邀嘉宾包括前行政院长郝柏村、新未来文教基金会董事长郝龙斌、驻菲代表林松焕、菲律宾华侨义勇军同志总会常务理事蔡自然与非华文经总会常务委员王家鹏等联袂参观展示的珍贵照片，一张张抗战历史的照片，带领大家回顾八年抗战故事。大会主席蔡自然向与会来宾说明七七卢沟桥事变及八一三淞沪会战的由来，希望用纪念行动向世界宣示八年抗战是中华民国所领导的历史真相。今天我们为了纪念七七卢沟桥事变及八一三淞沪会战八十周年，特别举办了卢院长及纪念大会，用行动同时更要向全世界的中国人宣示八年抗战是中华民国所领导的历史真相。会中特别邀请前行政院长郝柏村做专题演讲，说明八年抗战的血泪历史，希望还原真相并传承给下一代，并在回顾八年抗战历史与意义的同时，也谈到两岸关系的发展。站在一个中国国民党党员来说，这是我29年以来感觉到最感动的、最亲切的一次活动。为什么讲29年呢？因为我们可以说，自从蒋经国主任过世以后啊，我至少我个人没有能够有机会有党员同志们邀请参加这样感人的活动。郝柏村也与侨界歌手吴丽丽合唱《松花江上》。纪念活动在大家合唱国家后圆满结束。随后郝柏村一行人在侨领们陪同下前往马尼拉市华侨义山的烈士堂和多座抗日纪念碑献花。台湾宏观电视王永兴菲律宾马尼拉市采访报道。